来到英格兰以后，三个火枪手故意制造混乱，悄没声儿的吊走了一个士兵，然后再让大锤换上衣服，混入卫兵队伍里。大锤来到密室，却不知公爵早已设下埋伏，把他抓个正着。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，大锤却只是一个诱饵。三剑客驾驶飞船朝着城堡火力全开，瞧着转盘式的机关枪，把这个房子瞬间秒成了渣。难道就不怕伤着大锤吗？大锤说他有主角光环，他不怕。纵身一跃就跳到了三剑客的飞船上。米拉的豪华马车刚跑到森林，就被飞船吊了上去。金发哥很想和他掰扯一下，难道他不帅吗？不浪漫吗？谁知这个风一样的女子什么也不说，直接投入了大海的怀抱。没过多久，主教的独眼龙绑架了小美，驾驶大号飞船威胁三剑客投降，交出项链。两艘飞船就这样在空中成功对接，用项链交换人质。独眼龙拿到项链后，马上下令开炮，翻脸比翻书还快。双方开始近距离开火，三剑客的小号飞船不是对手，只好躲到黑云里。大号飞船依然穷追不舍，兔子被逼急了，还要人呐？无敌转盘火枪就问你怕不怕？打得大号飞船全是石洞，再给你点一把火，飞船只好选择去撞地球，最后卡在了一栋建筑物上。赶紧把大炮扔掉，减轻重量，再次飞起来。但是两剑客马上纵身一跃，划破了飞船的气囊。小号飞船还要来伤口上撒盐，直接撞上了大号飞船。三个火枪手开始了自己的专业表演，已经很久没有打得这么痛快了。飞船一直在不断下降，最后被高耸入云的建筑物直插心脏，看上去像是要烧烤大腰子。独眼龙醒来后拿到了项链，他想逃走那是不可能的。大锤来到屋顶挡住了他。大锤的动作很花哨，但显然缺乏实战经验，很快就败下阵来。想到独眼龙还没给他的斑点马道歉，他爬起来继续战斗，但是依然败得一塌糊涂，最后就连剑都被独眼龙扔到了天上。反派死于话多的时刻还是来了，宝剑再次掉入大锤的手中，独眼龙还没反应过来就被刺中要害，项链再次回到了大锤的手里。独眼龙的眼神里写满了两个字：不服。电影的最后，三剑客拯救了国王和皇后的爱情，而大锤经历九死一生，终于得到了小美。一切还没有结束，坠入大海的米拉被公爵救起，公爵打造了一个飞船舰队，踏上了新的征程。这部电影名叫《三个火枪手》，讲述农村娃大锤抱得美人归的故事。喜欢这部电影的小伙伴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关注哦。